孩子来做这个留学移民呢，其实父母亲呢要关心的话题呢，不只是孩子学业的问题，那么自己的一些财务的理财方面呢，也要特别的注意。今天呢，我们再次请到了万里法律教育集团团的梁万里律师，还有萧慧丽律师来到节目当中。两位好，主持人好。我们刚刚聊了孩子们的学业问题了嘛，那么当然呢，这个要给孩子们一个稳当的家，其实也是帮助孩子们的这个就学一个更顺遂的一个很重要的这个目标啊。那么父母亲呢，其实跨国来到这里，然后呢，可能就要考虑到这个制产问题啦。那制产的话就会影响到你的这个税身份问题等等。那身份问题其实就影响到说到底是缴什么样子的税。然后那你要怎么样去规划你的理财？所以，父母亲到底要该怎么样来从哪一方面来考量这些问题呢？所以，我们 again 再当复习一下这个，如果你是属于美国公民的话，是，那你就是征税，就是属于全世界的财产都要被征收。是，这也就是为什么有很多人他也不愿意当美国公民的原因，就一直拿绿卡，是这个。拿绿卡的话，也是全世界的资产都要征收，就是税法于民呢。对、oh, ，OK。所以你是外籍的美国居民 ，OK。所以美国公民还有外籍的居民，也就是绿卡持有人，他的征收是全球都要征收的。那所以山姆大师的威力影响很大啊、哦！是全球化的。那第三种呢，是属于非居民的外国人。Okay. 你没有踏足美国，说你踏足美国，但是你不需要变成美国人或是绿卡持有人，你也不需要变成美国的税务居民，也就是你没有超过183天留在这边的时间。Okay. 那对于这种人呢，他的这个买房地产，他要用什么样的名字？他是个人名义好呢？还是这个公司的名义好，这个牵涉到我们讲过，当美国人的话也有好处也有坏处。OK， 那如果是好处，就是说你的遗产免税额是545万，这个是好处。是。那如果你不是美国的公民，或是你是就是非居民外国人，这个时候你在美国的遗产免税额只有6万块，哇，差这么多，就是没有什么免税额，没什么，基本上没有什么免税额。OK， 那大家又喜欢看好美国的房地产，那喜欢来美国投资房地产，所以有很多人就是所谓的外国人来美国投资房地产，买了500万的这个房子，那他觉得，哎，我又不是美国人，应该不用担心那个税的问题吧？因为我也不报税的，那就错了。对，所以我要提醒大家，那个叫CITES 那个法律的概念叫 CITES， 属地主义，属地主义。所以即使你是外国人，但是你的资产是在这里，因为你有不动产在美国本土，所以呢，如果你以后呢卖呢，或是小孩子接手了，哦，那个时间事情就到了，税就到了，因为完全是没有免税，对，完全没有免税，那遗产税现在加州加起来大概40%。Wow. 所以如果有500万的房产的话，那你几乎要缴一半以上，所以这是一半左右的。这是当美国公民的好处，你的遗产免税比较多，所以这个是属于比较好的这个地方。但是就是美国人的话，山姆大叔的威力是全球征税的，是。所以另外一个就是说，我们或许可以就是考虑到是可以用公司的方式。如果你是外国人的话，你可以用公司的方式拥有美国的房地产，这也是另外一个渠道。但是这事情很多很难在我们这么短时间说得清楚。真的，其实这个问题是非常复杂。那么，而且每一个家庭的状况也不同，那你所拥有的资产不动产有多少，到底要不要当美国人，对对对，其实这个都是，这不是说 yes or no 这么清楚黑白分明的。这个就好像留学有很多参数，也许家长没有想过的，对，所以这个都要这个面面俱到来考量哦。那么当然呢，也在这边呢，为什么会提出来呢？最主要是因为要告诉大家，这个是需要考虑的问题。那很多人根本不知道有这方面的问题，所以主要是让大家知道说，其实是有这一些问题呢，因为你的家庭因素，你要必须要把它纳入考量。那么当然呢，我们最好的方式呢，就是两位的这个在这个不管是税法上面啦，还有这个高等教育法方面都非常的这个有丰富的经验呢、哦。那么希望呢，我也为大家做更多的解答。那么在3月5号有一个免费讲座，是不是就有这个机会呢？是，所以我们可以针对就是说每个家庭，你的父母
比如说你到底要不要变美国人，你的规划方式要怎么样，然后小孩子他怎么样可以把英文这座大山快速移掉。所以这个我们有这个万里独家的一个公式英文写作班，对于我们新移民的小孩子是特别特别的适合，公式写作真的是万里独家，真的是。因为就是说孩子们哦，其实他不是说就是说不是不知道，而是说需要大家来帮助他一下，在这个做于这个适应的一些问题，然后呢父母亲也需要了解这些适应的问题，对不对？那么所以希望大家呢能够踊跃参与在3月5号的免费讲座。那么在与此同时呢，也希望大家可以利用 WeChat 跟我们的肖律师联系。那么只要是我们麻辣下午茶的忠实观众呢，肖律师都会很快的为您解答。那么再次谢谢两位来到节目当中，谢谢两位，我们稍微休息一会马上回来。我是万里律师，我会帮你进去最好学校，争取最多的奖学金。